好，稍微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游戏怎么进行哦。基本上应该看得出这是一个飞机棋，然后一样啦，这个游戏还是会分组进行。好，所以它一般上为了简单，我还是把它分成了四组而已。然后基本上一样，它是需要就是掷骰子，然后可是因为我们一般上以前玩的飞机棋应该是要丢到5跟6这样才可以出去。可是为了让我的游戏可以比较快的进行啊，过后所以我稍微调整一下，它只要丢到3到4的时候，它就可以往前开始走。就是比如说我现在是 P 组在这里，它就可以先往前走到这个位置，然后就可以等下一轮就可以继续往下走。然后可是要丢到，如果是丢到5到6的话，那它就可以直接再丢多一轮。比如说现在丢到5到6，这样它可以直接再丢多一轮。比如说丢一个6，然后他就再丢了一个4的话，他就会这样子往下走，就从这边6出来了过后，然后再往下走，走到4这个，我的笔按不出来。抱歉，等一下，我的笔按不出来，它就往下走到这个，然后就一样就停在这个，然后就一样继续回答这个的问题。然后我的玩法是这样子，就是他需要去回答正确了过后，这样子他才可以就是他进去了过后，就要会要用轮盘的方式来选定他需要回答哪一题。比如说像 M， 他就是回答 M 的题目，然后就回答正确了以后，那么他下一轮才可以继续往下走。如果回答错误的话，下一轮他就没有办法进行那个游戏，就会被停赛一轮。有一个这样的形式去进行这个游戏，然后这个游戏就会是以这样子顺时针转一圈，然后这个也是一样顺时针转一圈，然后每个都是顺时针转这样子3/4圈，才可以到它的那个游戏的最终地方。然后跟那个飞机棋的玩法一样，就是它如果进到像我比如说紫色这一组，它走到这里的时候，它要往前走嘛。然后如果它是以这样子的一个形式去走的时候，可是我的笔，等一下，抱歉，因为我现在是这个不太好使用啊。如果是以它这样子走，比如说它现在走到这里，然后走到这里，然后它丢了一个5，它就1、2、3、4、5，它就会停在这里。好，那如果它下一轮又再丢到一个，比如丢到一个6，那它就再走多一次，所以一样往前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就这样停在这里。所以还要完整的，就是真正停到最后一个才算游戏胜利。OK，就是基本上这个游戏的玩法。然后除了这个，它我们还有一个定一个小规则啊，就是在游戏进行中，如果你丢到，你可以丢1次6，可以丢连续2次6，反正就丢到6的就重复丢。可是如果连续丢到3次的话，那它就要重新回到那个一开始的那个出发点，然后还要丢到3到6才可以开始游戏。然后还有一个小规则是，就是如果我们就是走，然后飞机器的时候是可以玩到会有2个在同一个地方的话，就是后来的人会把就是前面先到的那个人踢回去嘛。可是我有稍微改变了一下规则，就是变成说是如果2组人刚好踩到同一块地的话，那么就用那个猜拳的方式，输的人就被踢回去。好，基本上这样子一个游戏规则，就是以我们来进行整个这个初一下册的一个大富翁的一个小游戏啊。